妻子抛下车祸住院的我，去参加旅行综艺，他和初恋还在荧幕前亲密互动，提起我却满脸的不屑。你都不知道他当舔狗的样子有多恶心。当初要不是为了资源，怎么会和你分开嫁给他？现在不用偷偷摸摸的了，我和他离婚好不好？当他为了初恋的女儿抛弃我们的孩子的时候，我彻底死了心，和他提了离婚。可半年后，在我的婚礼上，他却像个疯子一样求着我和他复婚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和文渊的对话框还停留在3天前，我和他说我出车祸了，他一句都没有回。我又发了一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消息依旧是石沉大海。有这么忙吗？3天都没时间回我的消息。我出车祸住院，妻子却带着儿子撇下我去参加一档国外旅行的综艺，只因为他的初恋也带着女儿参加。综艺里2人举止亲密，文渊当初坚持隐婚，所以网友们只知道文渊有一个孩子，但父不详。他的粉丝还扒出来他和陈燕是彼此的初恋，网上的言论一下子炸了锅，都是撮合2人在一起的，什么兜转转还是对方，什么天作之合。对于这样的言论，2人并没有澄清。秘书小刘说文渊是今晚的飞机，我挣扎着要去接他们，因为这档综艺比较火，粉丝把2人围在了机场，调侃着问文影后，你和陈燕还会再续前缘吗？2人相视一笑，也不否认。大家别着急，有好消息会第一时间告诉大家的。我站在后面目睹了这一切，虽然以往文渊也会有这种炒作，但这一次不一样，这是他的初恋。等离开人群，小安看到了等在一旁的我，飞快地朝我冲过来，我弯腰抱起了他。爸爸，我好想你，终于可以回来了。我亲了2下他的脸颊，低头却看到身上的红疹子，扒开他的衣服，身上已经起了一大片。我心疼地问他，刚起的吗？怎么这么严重？你是不是吃什么东西了？他眼睛里含着泪水，早就起了。妈妈说国外不好治病，让我不要找事。我的火瞬间就上来了，把孩子抱给秘书，去找文渊。他和陈燕面对面站着，嘴一张一合在说着什么。我走近，文渊的声音带了点哭腔，如果当时没有他，我一定会嫁给你，小安也会是你的孩子。你都不知道他当舔狗的样子有多恶心。当初要不是为了资源，又怎么会和你分开嫁给他？现在不用偷偷摸摸的了，我和他离婚好不好？我的眼前瞬间漆黑一片，木在了原地，浑身冰冷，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，双手握紧了拳头。他原来从来没有忘记过他吗？即使他结婚了，即使他嫁给了我，我们还有了安安，也是，他都不爱我，怎么会爱我们的孩子？回到家，他像没事人一样，但能感觉到态度明显冷淡了。我给小安喂了药，哄他睡着，回了房间，他已经躺在床上。我站在一旁，火气一下子就上来了。他凭什么做出这样的事情，还像没事一样？文渊，我们谈谈。他满脸的不耐烦，谈什么？林景，都几点了？我很累。我抓住他的手，你和陈燕在节目上。他脸上露出一抹心虚。我是个艺人，必要的时候需要炒作。当时结婚的时候，我也和你说过这种事情，你没必要拿这件事情和我吵。我抬高了音量，那在机场你说的那些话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么多年根本就不是心甘情愿地嫁给我的，是吗？陈燕离婚了，你立马就追着她参加综艺。以前你怎么从来没带小安参加过节目？他甩开我的手，都说了是工作，我很忙，
我心痛地涌上一口酸水，冷笑一声：“你忙，真的可以忙到3天都不看一眼手机吗？”文渊，我出车祸了，你是我老婆，连关心的话都没有一句吗？他打量我一眼，满眼的不在意。这不是没事吗？还好好的站在我面前。我看着冷漠的他，心口传来一阵尖锐的疼痛。那小安呢？他身上起了疹子，你是他的妈妈，就算你真的没空，让助理带着去看医生。他直接转过头不看我。好了，太晚了，我该睡觉了。看着一点也不在意的他，我的心一阵阵的疼，平静的开口：“我们离婚吧。”却没有得到任何的回应。第2天，我爸妈让带孩子回家吃饭。我问了文渊的助理，他当天是没有行程的，但他却和我说：“我有事，你和小安去吧，我会和爸妈说的，让我带过去很多礼物。”这些年，虽然他平时对我表现的不是很亲密，爸妈也只是抱怨2句，从来没说什么。这次我爸很严肃地和我说：“文渊，你俩的关系是不是出问题了？”我低头没回答。以前我们不说什么，你爱得死去活来的，他对小安也不好，对你也不好，我们都看在眼睛里。尤其是小安，我看他这么小，我都心疼。一个当母亲的，孩子生病不管，只顾着自己的情情爱爱，后面的话他们不说，我也知道是什么意思。其实参加这档旅行综艺的机会本来没有落到他头上，公司的艺人那么多，比他适合的人有太多了。这个机会是他和我爸求来的。他说好不容易有一次机会，既能工作，也能带着孩子旅行，结果竟然是通过这次机会和他的初恋再续前缘。我叹了一口气，知道了，我会处理好的。小安开学的那天，我去送他，他哭唧唧的样子，委屈的开口：“爸爸，为什么别的小朋友都是妈妈送上学，我妈妈从来没送过我？”我被噎住了，故作轻松地和他解释：“妈妈工作忙，上次妈妈不还带着小安去玩了吗？”他撇过脸，一点都不好玩，妈妈根本就不喜欢我，把我的玩具全给了陈音。我笑着揉了2下他的头。好了，放学爸爸带你去买很多玩具。小家伙不情不愿地进了幼儿园。我阴沉着脸打了文渊的电话，他已经2天没回家了，电话不接，消息不回。问他的助理，只是含糊着说有工作，给他的助理打了电话，让文渊给我回电话，否则下半年的资源他一个也别想拿到。刚挂了没2分钟，文渊的电话就过来了。我嗤笑一声：“这不是有时间吗？不忙了？”他语气很不好：“有事说事，我赶时间。”我长出了一口气：“文渊，那天晚上你听到了我说离婚。”这句话说出来后，我反而轻松了很多。就因为我和陈燕参加了一场综艺，是不是因为这个你心里清楚？你尽快腾出时间，我们去办手续。他被我下了面子，咬牙切齿：“林景，你以为你是什么抢手的吗？我早就厌烦你了，生活中死板无趣，床上也没情趣。林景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存的什么心思。你就是以为当初娶了我这个小艺人，在朋友面前丢了脸面，和我离婚想娶别人是不是？当初你同意隐婚，就为了等到今天这一步。”我顿时感到下了头。当初同意隐婚，完全是为了他的事业刚起步，如果这时候传出来结婚了，多多少少都会有影响。还有一点就是，我是他公司的老板，传出来和老板结婚，名声难免不好。我做的每一步都在保护他，他却觉得我在算计他，真是一片真心被狗吃了。我打断他的话：“腾出时间联系我，早点办完手续，你早点和你的初恋再续前缘啊。林景，你别到时候回来求我，
我挂掉电话，脑子里满是这几年我俩在一起的画面，想回想起来点亲密的画面，好像没有太多，或者是太久没有经历过了，全都忘了。下午，幼儿园老师给我打来电话，小安发高烧了。我当时在从隔壁市回来的路上，给文渊打电话，是一个男人接的。陈燕的声音从手机传来：“林总，阿渊睡着了，你有事吗？”我暗骂了一声，挂了电话。接到小安后，他浑身滚烫，躺在我怀里不停地哭：“爸爸，我好难受，妈妈怎么不来看我？”我心疼地给他擦着额头。到了医院，医生安排了住院，可一进病房，却碰到文渊在悉心照料另外一个小姑娘，她就是陈燕的女儿。文渊喂她吃饭，眼睛里满是慈爱。陈燕懒散地站在一边，一进门，陈燕就对上了我的眼睛，炫耀似的上前搂住了文渊的肩膀。文渊顺着她的视线看过来，眼睛里也满是得意，像完全看不到生病的小安。陈燕低头在小姑娘的耳边低语，她直起身，大声地叫文渊：“妈妈，我还想吃。”我看着小安，想捂住她的耳朵，可惜晚了一步。她发了疯地朝她吼：“不许你叫她妈妈，她不是你妈妈！”小安站在地上，恶狠狠地看着她，眼睛里噙满了眼泪，倔强地不让她流下来。陈燕立马上前想要插手，我把孩子抱起来：“陈燕，你想动手？”她看着我，冷笑一声，自己的妻子守不住，连孩子都是个没教养的，真不知道是不是你。我放下小安，一拳打了上去：“你他妈不会说话就闭嘴！”文渊这才起身把我们拉开，他把陈燕护在身后。我顿时觉得无趣。文渊，小安也是你的孩子，他这么说你不？他涨红了脸：“林景，要不是你，我当时怎么会生下他？害我那么长时间没有工作，我宁愿从来没有生过他。”小安已经木在原地，盯着他大哭。旁边的小姑娘和文渊抱怨：“妈妈，这弟弟好吵。”文渊这才看向我们，但开口就是责备的话：“林安，你多大的孩子了？不就生个病，哭哭唧唧的像什么样子？”小安的身体都在发抖，哭得更厉害了，别扭的不去看他。我来了火气：“文渊，你过分了！”我不想在孩子面前说。陈燕进来打断了我：“林总才是过分了吧？”陈燕盯着我，没有好脸色。我冷笑一声：“陈燕，我过分？我对你做什么了？我过分？”她咬着牙，涨红了脸：“你让我的老板给我撤了很多活动，不是你干的吗？”文渊一听这话，立马来了气，站起身叉着腰质问我：“林景，我们俩的事情，你牵扯别人干什么？”我平静地开口：“自己办的事对公司影响不好，别把所有的错怪别人身上。”文渊把陈燕护在身后：“林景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要是想离婚……”我赶紧捂住小安的耳朵，第一次用怨恨的眼神看向他，当着孩子的面就直接说离婚，还这么歇斯底里的和我吵。小安哭得更厉害了，嘴里不停地嘟囔：“爸爸，我不要妈妈了，妈妈好凶。”我心疼的把他搂得更紧了。文渊，我们的事情可以以后再聊，现在小安生病，你作为母亲不能关心他，就别再伤害他了。我看见他眼睛里有一瞬间的动容，但很快就消失了，因为陈英哭了，他哭着叫阿姨。文渊跑过去抱着他安慰，小安在我怀里已经不哭了，不停地抽噎。我叫秘书联系了朋友的私人医院，给小安移到更安静的地方，这里不想看见的人太多了。折腾到晚上10点多，白锦心疼地看着小安，转身训斥我：“你们当家长的怎么回事？孩子病成这样，还让他受刺激，这么小个孩子，哭着多心疼。”我连连点头。
小安拉他的手指：“白阿姨，别说爸爸了，他也很难过。”白锦这才放过我，帮我一起照顾小安，一直到凌晨，小安才退烧。半夜，我睡在他旁边，紧紧地抱着他，他趴在我耳边，带着哭腔地说：“爸爸，我以后不喜欢妈妈了，我再也不想要她了。为什么白阿姨都可以照顾我，但我妈妈去照顾别的小孩？”从语气里就能听出他的委屈。小家伙生着病，却倔强得很。出院后，把小安送回了爸妈家，让他们帮忙照顾。文渊干脆不接电话，不回消息，也不来公司。这一次，他的助理都找不到他，我直接给他的爸妈打了电话，只是和他们说我们近期吵架了，想让他们劝劝文渊。午后，文渊就来了公司，我直接把离婚协议摆在他面前。小安跟我，现在的房子可以给你，咱俩的财产各拿各的。至于抚养费，我也不差这点养孩子的钱，断得越干净越好。他坐在一旁，始终都没有出声。良久，他抬头看我：“林景，有时候我真的怀疑，你真的爱过我吗？怎么能这么冷静地和我说离婚，还把一切都安排好了？”我不再看他，转头继续工作，签完就走。明天上午民政局办手续，他见我不愿意理他，也不再自讨没趣，签下自己的名字就走了。看着双方都已经签好的协议，心已经麻木的感觉不到疼了。现在这么冷静，还不是因为遭受了一次次的伤害。现在终于醒悟了，既然他不爱我，我又何必捆着他？领完离婚证的当天下午，文渊就在社交软件上发了他和陈燕、陈茵一起玩的照片，配文是“陪在我身边的最后还是你”。网上一堆 CP 粉疯了，有祝福的，有反对的，最后还是一个网友提出来：“小安怎么办？看照片里没有小安，不会是以后都跟着爸爸了吧？以后再也看不到可爱的小安了。”话说，小安的父亲到底是谁呀？文渊根本就没有管这些评论，还是陈燕跑到他的评论区下回应：“孩子跟着父亲，他父亲可是个大人物，我们惹不起。”网友们更好奇是谁了，扒文渊的时间线，最后却发现文渊这几年没有和哪个男人举止过密，甚至连和儿子的互动也只是这次综艺上。我被气笑了，我俩之间就连扒时间线都扒不出来有什么过密的举止。但有一个网友找到了小安的幼儿园，他放学去堵一个孩子，问他爸爸是谁，叫什么。幸好当天我带着司机去接的他，司机去把小安抱起来，小家伙也很机灵，抱着司机就叫爸爸。那位网友失望地走了。文渊不是不知道他个别粉丝的力量，既然孩子的幼儿园已经被扒出来了，要立马给他换一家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家里的住址被爆出来了，一批接一批的人来我家门口堵人，知道我是文渊的老板，开始恶意攻击我潜规则，说我当时故意拆开了文渊和陈燕，怪不得节目上文渊对小安不亲，和一个强迫自己的人生的孩子，怎么可能喜欢得起来？找我这里就算了，还去公司楼底下闹，势必要给他们的文渊讨一个说法。我本来没想理，直接报警就好了。可一个疯狂的粉丝在小安放学的时候把小安抢走了。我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声音都是颤抖的。我赶紧报了警，给文渊打了电话，他那边还沾沾自喜。我知道这一切都是他和陈燕告诉粉丝的，否则我们的保密工作做得非常好。林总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呢？恐怕已经忙得焦头烂额了吧。我说了，我不好过，你也别好过。他和公司的合同快到期了，他就仗着这个肆无忌惮。还有一个身份，她是小安的妈妈。就算我俩没感情了，
我也会看在小安的面子上，不会为难他。我第一次对他发这么大的火，你他妈知不知道？你的粉丝把小安带走了。那边沉默了几秒，他们不会对小安怎么样的，就是带走和他玩玩。我闭上了眼睛，对他这个人彻底失望了。他什么时候变成了这个样子？连自己的孩子都漠不关心。如果小安出了事，文渊，你他妈别想在这个圈子混了。我妈描述，小安是被一辆面包车拉走的，监控一路追踪，查到面包车开向了城南。我妈的浑身都在发抖。我爸坐在她身边安慰她，没事，小安一定能回来的。转头看向我，要不用公司的官方号发一下消息，威胁一下把小安带走的人。我直接拒绝了，不行，现在小安被谁带走，因为什么，咱们都不知道。万一因为知道小安是我的儿子，冲着我来的怎么办？咱现在尽力找，等对方先联系我。我让公司的公关关注各个账号平台推送的消息。一个新的账号给我的官方账号发私信，是小安的视频。视频里小安满眼泪水，哭着要爸爸。私信的人很偏激，对面的人说，你伤害了文渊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，我要让你见不到你儿子。是文渊的狂热粉丝，甚至有些偏执。根据他的 IP 定位到了城南一个居民单元楼里，但城南是老居民楼，那片区鱼龙混杂的，什么人都有，还经常出事。我受不了了，再多待1分钟，我怕小安出事。文渊这时候的电话打进来，我怕他知道小安的消息，立马接了电话。没想到他破口大骂，陈茵是你让人绑走的是不是？她一个小姑娘，她才5岁，大人的事情你为难什么小孩子？看来他不知道小安的消息，别让我提醒你，小安才4岁，帮不上忙，你别添乱。如果你还关心你的儿子，就发个声明，你很爱你的儿子，你的那位狂热粉丝可能还会手下留情。如果不发，那就赶紧消失。警察换了车和便衣跟在我身后，我独自驾车到了城南那边。带走小安的人给我打来了电话，林警，你说文渊会选择你的儿子还是陈燕的女儿？我瞬间神经紧绷起来，你别冲动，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，钱你要多少我都给你，你别动我儿子。男人放声大笑，隐约能从对面听到孩子的哭声。上楼来吧，4楼，我知道你已经过来了，我等你5分钟。我下车跑上了楼，一进屋，文渊和陈燕都在，2个孩子被绑在男人身后。陈茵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小安失落地低着头，一看我来了，才瘪嘴。我的眼泪一下子就充满了眼眶。小安，别害怕，爸爸来了。男人拿着刀指着我，是你强迫的文渊是不是？要不然她当初就嫁给陈燕了。又拿着刀对着陈燕，还有你这个渣男，你为什么不等文渊？他那么好，你怎么能娶了别人还生了孩子？都是渣男，你们都是渣男。说到激动处，他拿着刀朝着孩子走过去，我被吓了一跳，连忙说，好，你和我们说，和孩子没有关系，他们还小，什么都不懂。陈燕却冷静得很，即使陈茵哭得再怎么大声，她还是满脸的冷漠。男人对上了文渊的眼睛，到你选了，你想留哪一个？你到底爱谁呢？你想留下谁的孩子？我观察着男人的一举一动，想在他背后偷袭他。文渊被质问地哭出了声，我想尽量在他开口前偷袭男人，我怕小安充满希望的心再一次难过。可文渊只考虑了几秒钟，就选了陈茵。小安肉眼可见的失落，我看准了机会，用足了力气，一脚踹开了男人。
他挣扎着站起来，我又夹了一脚，把他手里的刀踹开。外面的警察一股脑冲了进来，把男人带走。我冲过去，把小安抱起来，不停地给他擦眼泪。他已经哭得没有表情了。陈燕什么话都没说，抱起陈音就离开了，只留下文渊一个人傻愣愣地站在那里。小安自从那里出来一直不对劲，白锦说他是被吓到了，但更多的是心理上的伤害。小孩子自己的心结没打开，我想应该是那天文渊选择了陈音，没有选择他吧。虽然他才4岁，但他知道妈妈当时抛弃了他。小安和心理医生互动，我和白锦站在门外等着，身边有啜泣的声音。我转头看，白锦竟然哭了。我拿出纸巾要给她擦眼泪，她抢过去不停地控诉我，小安才多大，就经历了这么多，你能不能多爱他一点？我太心疼了。我靠着墙，不停地反思自己。其实这么多年，文渊一直不喜欢小安，但我总是觉得，毕竟是亲生母亲，怎么会有不爱自己孩子的母亲？是我太高估他了。我和文渊要离婚了，协议已经签完了。我搜集了一些以前的聊天记录，还有我们还没离婚的事实，发到了网上。我只知道文渊有个初恋，但当时我追他的时候，他和我说自己是单身，而且我和他说过，不要顾及我的身份，在一起是我们之间的事情，不是我和他还有大众眼光的事情。还有隐婚协议，是他当时提出的隐婚。我以为他是怕自己被别人说打着什么样的旗号，但我同意，也是怕他接受不了很多人的言论。没想到最后竟然成为了他攻击我的一把刀。发了没有5分钟，网友们瞬间就炸了锅。这姐们是还没离婚的时候就和初恋炒 CP， 还带着自己的儿子，打着幌子。你们觉不觉得综艺里他对他的儿子一点也不好，反倒是对陈音很好，体贴的像妈妈一样？不会就是他的孩子吧？楼上太炸裂了，不可能。陈燕后来娶的是个富婆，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。合着陈燕也是个小白脸。等等，如果现在还没领结婚证，那这姐那天发的和陈燕的照片是什么意思？给林总提供婚内出轨的证据。彼时，我正在和文渊领离婚证，走出门口的那一瞬间，我竟然觉得有些轻松，好久没有这种感觉了。他欲言又止，我本来想直接就走，他叫住我：“林景，小安最近还好吗？”“好得很。”白锦陪着他做心理治疗，毕竟他亲妈不要他的这件事，对一个4岁的小孩来说，打击还是很大的。他的脸瞬间就白了。“小安生病了吗？他现在怎么样？”“不用你关心了，我们很好。”他有些手足无措，但看到一旁在车里等着的陈燕，瞬间就变了表情，只是小心翼翼地开口：“我以后还能见小安吗？”陈燕不耐烦地催促：“快点，赶时间。”陈音要下课了，他连忙跑过去，甚至都没想听我给他回答。我回家就看到白锦陪着小安在客厅玩得开心，我妈满眼慈爱地看着两人。我打了招呼，小安笑着叫我爸爸，我揉了揉他的头。白锦得意地看着我，朝我邀功。小安恢复得这么好，他的功劳最大。晚饭间，我妈把我拉到厨房，偷偷地看向我：“你觉得小锦怎么样？”我满脸疑惑：“什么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医术也厉害，对小安也好。他恨铁不成钢。你看不出来小锦喜欢你啊？你结婚前他就喜欢你，你结婚前他还找我哭了一场，毕竟是从小看到大的，我也心疼。你现在离婚了，你和他有没有可能试试？”我瞪大了眼睛，白锦对我的感情，我也是第一次听说。我和他的相处好像从来没逾矩过，
但还是摇头。妈，我刚离婚，而且白锦还没结过婚，我还带个孩子，你想什么呢？我妈还要说什么，被冲进来的小安打断了。白锦也跟着进来了。我不知道我和我妈的对话她听进去多少，但餐桌上她对我有些疏离，不像平常那样放得开。晚饭后，我送她回家，小安抱着她的大腿不让她走，好一顿承诺，她才放开她。小安应该是在她身上感受到了丢失的母爱，一路上沉默，一直到她家门口，感觉我们的关系有些尴尬，她不在意地开口：林景，我知道你什么想法，如果你不愿意，我也不会为难你，不要觉得尴尬。你是你，小安是小安，我也不是就认定你这一个人。虽然我喜欢你那么多年，但我也不是个强求的人。晚上躺在床上，回想白锦的话，他怎么就喜欢我这么多年呢？小安突然钻进我的怀里，爸爸，我好喜欢白锦阿姨，她像妈妈，像我的真的妈妈。她睁着大眼睛，一下一下地眨巴着，心里某处瞬间就柔软了起来。小安还是渴望母亲的，只是文渊这些感觉，以前文渊从来没给过小安，对小安的亏欠更深了。但对于白锦，更多的是惊讶。我从来没想过他会喜欢我，还是这么多年和文渊相处久了，对于白锦，我竟然不知道应该是什么样的感情了。再见到文渊，是他来公司解约的那天，他和陈燕已经结婚了，但他却看着很憔悴。中途来了电话，里面也是那个小姑娘命令的语气，文渊也只能忍着性子全都答应下来，最后还被小姑娘威胁了一通。因为文渊发生过这样的事情，没有大公司签他，只有一些不知名的小公司想借着他的名头蹭一波热量。后来听说陈燕的工作越来越忙，没有时间管家里，就让文渊当了家庭主妇，不让他出去工作了。网上的一些偷拍的照片，文渊背着大书包跟在小姑娘的身后，还有小姑娘当街打他的视频，他卑微地低着头，不敢管教。没多久就有人爆出来陈燕出轨女模特的照片，听说文渊第二天就去他的剧组闹了，陈燕嫌他丢人，带回自己的房间待了好久。出来的时候，文渊被打得已经晕了过去，不过文渊很快就解脱了。陈燕的前妻来要带走孩子，陈燕不同意，文渊偷偷地把孩子送走了。陈燕知道后要和他离婚，文渊拖着不离。后来陈燕开始肆无忌惮地找女人，最过分的还会带回家里，事后让他收拾房间。陈燕渣男的罪名在圈里是坐实了。最近因为一个小花要和文渊闹离婚，小安恢复得很好，当时文渊对他的创伤已经好很多了，他不会再提文渊，只是每天都在我面前提白锦阿姨。白锦阿姨太厉害了，她折的小兔子像真的一样。白锦阿姨说下周带我去游乐园。白锦阿姨，我看着她满脸喜爱，揉了两下她的头发。那爸爸可以让白锦阿姨做我的女朋友吗？小安想了一会儿，做你的女朋友是不是以后可以和爸爸结婚，当我的妈妈？我哭笑不得。差不多。好，那我要白锦阿姨当我的妈妈。上次谈完后，我的心里总是空落落的。一短时间的刻意相处，让我感觉到久违的心动的感觉。不过他昨天说他今晚要去相亲，我把小安送回家里，驱车去了他给我发的定位。他说点的太多了，和相亲对象两个人都吃不了。我立马领会，我马上到。一到地方，那里来的相亲对象只有白锦一个人坐在那里。我笑着调侃，相亲对象呢？他眯着眼笑了，可能是看我长得丑跑了吧。不丑，你很好看。
我红了脸，从包里小心翼翼地拿出一条项链，上面的粉宝石是他提过的喜欢的。白锦，要不我俩试试？他很久都没开口，就在我以为他要拒绝我的时候，他拿筷子，快吃吧，都凉了。胆小鬼男朋友，我猛地抬头，捕捉到他捉弄的意味，看着他充满笑意的模样，我重重地呼了一口气。第一次这么感谢自己的勇敢，有些心动，不是突如其来的热血，而是经历了一切后，才知道尘封已久的情感原来是爱情。小安6岁那年，我和白锦结了婚。小安穿着小西装，做了造型，典型的一副小大人模样。仪式开始前，宴会来了位不速之客，许久没见文渊，他已经大变了模样。别说小安，我第一眼都没认出来，染过的头发已经长出了大半的黑发，衣服穿的也很邋遢，这放在以前是绝对不会出现的。他看着小安，欢喜着上前要抱他。小安赶紧跑到白锦的身后，妈妈，这个女人是谁？文渊愣住了，他没想到自己的儿子竟然会说这样的话，带着哭腔。小安，我是文渊，你的妈妈呀。小安倔强的不去看他，但我已经看见了他通红的眼眶。你才不是我妈妈，我的妈妈叫白锦，她会陪我玩，给我做饭，陪我睡觉，她才是我的妈妈。文渊身体踉跄，后退了2步，他抬头看向我，我示意保安把他带出去。他大吼：林景、小安，你们俩不要我了！我还没等我开口，小安跑上前大喊：不要了，我们不要你了！我把小安抱起来，他的情感非常敏感，但他从来没忘记过文渊对他的不好。哭了好一会儿，他开口：我要妈妈抱我。我看向白锦，他也有些手足无措。小安不会是要文渊吧？见我们许久没有动静，小安朝白锦伸手：妈妈，你抱我呀！我们俩都松了一口气，他真的接受了白锦。文渊只会是他的生身母亲，至于以后会怎么样，那就是小安长大后的事情，他自己来决定。婚礼后，我让人查了文渊，当时离婚的时候，我给了他那么多钱，怎么可能过成现在这个样子？我的人告诉我真相的时候，我都快被气笑了。陈燕这人本来就有劣根性，和文渊结婚后全都体现出来了。尤其是文渊，和我结婚的时候东藏西藏自己的资产，和他结婚后全都交给他打理。陈燕不仅那他的钱养女人，还爱赌，2个小时几千万就进去了。他以前的老婆和他离婚也是因为这个。文渊的钱败没后，陈燕和他提了离婚。本来陈燕的钱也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但陈燕把所有的资产都转到了前妻的名下，说是留给自己的女儿的。文渊离婚的时候，基本属于净身出户，又因为好多年没工作，没好好保养，没有公司愿意签一个有过前科的艺人，他只能找一些比较累的工作，挣点钱度日。白锦端着牛奶走进来，小安睡了，你怎么还不睡？我紧紧地抱住他，突然有一种失而复得的感觉。谢谢你，老婆。番外，小安很喜欢白锦，还会和他一起吐槽我。一家3口在周末的时候去逛超市，迎面撞见了当销售员的文渊。他看到我们，压低了帽子转过身。我和白锦第一时间去看小安的反应，没想到他却像没事人一样，继续推着车选零食，嘴里还不停地狡辩，想买更多的零食。晚间，我问他今天在超市看没看见文渊，他叹了口气：爸爸，他当时为什么不爱我呢？我以为自己做错了事，是我不好，但妈妈和我说我很好，他很喜欢我，是那个人的问题。我揉了揉他的头，爸爸妈妈都很爱你，那个人他不是所有的人
都爱自己的孩子，不是你的错，是他做错了事。但不能否认的是，他是生下你的人。爸爸，做错事能原谅吗？我捏了一把他的脸。这件事需要你长大后自己决定。他似懂非懂地点头。好啦，睡觉吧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